现在我们要来把两块布缝合起来。那我们一样线打结之后，从这个第一块不织布的背面往正面穿出。好，那我从这边起来加两颗的十二零日本小珠，再由背面第二块的背面大概是两颗珠子的位置的地方往正面穿出来卷边缝。好，只是加了珠子的卷边缝，所以我每一次都是加两颗的珠子，然后再由背面往正面穿出。现在已经是两块布结合在一起了，所以是这样哦，背面往正面穿出。我们就这样子在这个外围再缝上一圈的这个卷边缝的珠子，然后这样子的话就会在正面看起来它还有一圈的日本小珠的感觉。那你也可以就是缝三颗，然后一颗在这个背面的位置，这样子就等于是连背面都有一颗珠子。那我习惯背面是平的，所以我会直接就是加两颗，然后由背面往正面穿出，放斜了之后再由背面往正面穿出，等于是它这有往前斜，然后在它的同样的位置，就是它的在正背面往正面穿出的时候，它等于是垂直的位置，可是它已经往前进了哈，它的位置是有移动的。那我们就这样的方式，把这个边缘通通把它缝起来，这样子两片的不织布就会结合起来了。已经把这个两块布的边缘以那个卷边缝加珠子的卷边缝的方式编制完成了哈。那我们可以把线稍微做一个收线，然后再把它调整到这个中间六咪猫眼的正上方两颗的日本小珠的地方，我们要来做人字边。那以这个会有正上方，其实是有四颗，1、2、3、4，这边两颗，前面靠近我们的身体这里有两颗，然后后面会有，因为我们每次都是加两颗嘛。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要以前面的靠我们身体的两颗来开始编人字边。那我们一次加两颗珠子，加两颗十二，再回穿左侧的这一颗珠子，然后再前进这个右边的起边的那一颗，还有刚才加的第一颗珠子。那每次都是加两颗，回穿左侧的一颗，再前进右侧的倒数两颗，以这样的方式来做坠耳。那我们要编几段，这个长度的话每一个人喜好不同，好，那最主要我们是要能够跟这个项链来做结合就好，因为我们不是做活动的，所以我个人是不喜欢太长。那每一次都是以加两颗前进，由上往下回穿前一段的左侧珠，再由下往上前进右侧的最上面两颗珠子，等于是前一段的一颗还有这一段的一颗。
自编的方式来做最好。持续的编几段哈，然后你再来看看，哎，那个长度大概想要多长？像这个，如果这个地方你觉得它比较松的话，没有关系，我们也可以回穿两颗，再来做补强的动作。然后记得，因为你刚才是回穿两颗，所以这一次过来一定要变成是前进三颗，上面的三颗。它会是平行的过来。那我们可以就是一边编制的时候把这个项链拿过来比对一下哈。那要穿这个之前一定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这个扣具，如果你习惯这个棍要在右手边的话，那你要记得这个在做的时候你要把它放在左手边，在左侧，因为我们是这样的方式。我们可以来比看看这个长度是不是已经够了，穿过这个项链的这个洞就可以了，可以比对看看，看你要的效果。那我个人是不希望太长，我穿过去试看看。那我们也可以就是这样子把它穿过来，然后再来稍微的比一下，看这样子这个长度是不是够。好，那如果说不希望太长的话，那其实这样子也够了。好，那如果你希望这个坠耳是长一点点的，好，你就把它多编几段。那我个人是不喜欢，我是因为我这个是做一体的，所以我是短短的就可以了，这样子。那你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如果把它拿起来在正面戴的时候，因为我们戴的时候是这个角度来戴，是这样子。那你要注意这样子是不是棍是不是在右手边。如果你习惯让它棍是在右手边的话，你在编制的时候，因为我们都看正面，所以你要让你的棍是在左手边，再把它套进去。这个要特别注意，因为这个是正面朝上，那所以是跟我们戴的方向是颠倒的。好，那我要这样子就好。那要做结合的时候，我已经把它穿过来了嘛，已经穿过这个项链了。那基本上我们是穿两颗，回穿两颗，回穿再回穿。那我现在就不要再加珠子了，我直接前进这个，哎，这个。后面的两颗，因为我们刚才织的时候它其实是有一点点斜的哈。那我要前进的这个是右侧的珠子，然后再回穿左侧的这一颗珠子，用这样的方式把它结合起来。好，那就要再回穿刚才的那个，我先把它拉好一点点再来看，因为 不长，很短，所以不好握。刚才我们前进的是那个，在这个刚才人字边我们编过来的是在右手边的这一颗珠子，等于是从右手边的珠子到这边坠子的地方的右手边，往外出去穿一颗，再往内穿隔壁左手边的。那我们回头回到坠子这里也一样是这个。好，那我们一次来前进两颗会比较那个力道比较够，不要只有前进一颗。
这样子就结合起来了哈。那这个地方要稍微的再补强一下哈，所以我们要再前进，再回穿。那一样，我也是多前进几颗哈，那个让它那个力量稍微大一点点。那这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现象，因为我们这个珠子其实是缝在布的边缘上面哈，所以我会再做一个动作。稍微正面拿起来看一下，是不是我们想要的效果？不要一直回穿到最后才发现不是我们想要的效果。好，这样子。好，那我现在要来做一个补强的动作，是在这个回穿到这个不织布的这个位置的时候。我要再来补强这一块，因为这个珠子它缝在这个不织布的边缘，所以我要再缝进来一点点，再把它前进，因为我们不是斜的嘛，所以我就会再前进到前面去，前进到前面来。那要穿过那个，就是照我们原来编织的那个位置去做固定的动作。那这样同时其实也在收线了哈。这一颗也要，因为我们刚才是，它是，刚才是从后面到正面来嘛，好，那我现在就从正面回到背面去，尽量是在同样的位置上会比较漂亮，因为在背面它是线是整个裸露出来的，等于是斜对角的背面穿到正面。左侧的珠子穿到正面的右侧，然后再从右侧再回来。好，那收线的时候，我们就直接以编制的方式来做收线。我们在编的时候是这样子，就是前进，然后再往下回穿。等于是口字形的回穿，这样就是做收线。记得就是这个线在它如果要跨到隔壁去的时候，要注意它是在要往它旁边的那个珠子，不要上下角，它要是平行的珠子上面去。那基本上这样子就可以了，那我们就把线剪掉哈，那这样就完成了我们的项链。